这是我有生以来喝过的最难喝的参汤。你怎么来了？ 好几日没合眼了，怕你伤着神了。这么关心我？在我疼痛难忍的夜晚，你都陪我一整晚，而且陈七说，你好几晚没合眼，快尝尝，我熬的。 都冒死失斗了，我怎么睡得着？这一仗啊，终于打完了，可以好好休息休息了。太累了，是不是？快尝尝，快尝尝。 如何？这是我有生以来喝过的最难喝的参汤。那你别喝了。 没事儿，以后多的是呢，有的是机会。朱赞，嗯，谢谢你啊。星君呢？嗯，可不可以对我动歪心思啊？